未来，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本周前二十强声量最大的政治人物有哪些人新进榜咯。好，丽姐来跟我们分析一下这个蓝绿的阵型咯。好，其实这礼拜就是 BNT 主场哦。我们其实可以从郭台铭的位置就可以看到，他来到第四名了，所以其实是很高的。来到他就是开始说我要采购疫苗那时候的声量哦，所以再次他说要选总统都还没这么高，对，没错，表示疫苗很重要。好，那其实跟那个 BNT 有关的争议的话，像是谢志伟再次进榜，就是因为 BNT 的争议，他说接棒的棒次的问题哦，然后以及他跟郭正亮的一些攻防哦，因为在讲台湾价值，所以让他再次的进榜了。那其实还有跟BNT 比较相关的，像是陈时中啊、苏贞昌的话，都算是就跟疫苗是有关系的，所以他们也都再次的来到了榜上了。那像是罗志强的话，他也是一样维持在第二名哦，声量蛮高的。而且蓝营的话，主要这礼拜可以看出来是希望以莱猪来去凸显出他们的声量哦。因为像是罗志强啊，还有战斗蓝的赵少康，然后甚至是江启臣的话，都有搭到了这一阵风哦。可是你看他比较这个排名前面的哈，是感觉赵少康要比江启臣和朱立伦更像党主席哎，对，因为话题都是他在引导的呢。而且他们两个算是一组的哦，现在罗志祥跟赵少康感情蛮好的，而且名次也是蛮相近的。啊，好啦，一个主席，一个副主席啦，其他两个不用选了。然后这个礼拜比较大的变化的话，其实像朱立伦他已经往旁边走了，因为其实他没有跟到这一群的风哦，所以他被江启臣超越了。对，是的，而且江启臣的名次也有上升哦，有第十二名，对，没败哦，其实还蛮不错的。所以选党主席气势看起来有在往上冲哦，有名次有在慢慢往上冲哦。那当然就是还有跟防疫比较有关系的，像是侯友宜的话，还有这个林志坚、所以这两个还有郑文灿，对，都是因为开学的部分哦，因为防疫的再次的提升升温了，所以大家就开始有点警备心了，所以也再次的进榜了。那萧美琴的话，这个不错呢，是跑去因为大都会的开球，所以也让他再次的进榜了。其实他很常因为就是美国的一些事件跟活动哦，再次的被带进榜上，而且大概都在15到20名的位置哦。所以整体而言，现在蓝绿以及这个中间没有其他的选项，大概又回到了一个固定的状态，没错，11比7比2。而且重点是第三势力其实已经越来越小了，因为原本还会有4个、3个，可现在这个礼拜只剩下2个哦。那所以其实大概都在2跟3之间徘徊哦。不过柯文哲可能还会想出一些招数，让他更为庞大一点。没错，是的。好的，非常谢谢丽姐跟我们分析这个声量最大的蓝绿对阵哈。好的，这个礼拜其实还有一个议题，也炒得非常的火热，就是呢，到底我们打疫苗这件事情，第二类有没有越来越多、越来越膨胀？到底打了谁？应不应该公开？好啦，那这件事情呢，我们看到主攻的其实一开始是赵少康，他先打出来的。他说第二类官员人数从9万一路膨胀，一直长大，一直长大，变成27万。朱立伦就说，有多少重要官员被塞到第二类先打疫苗呢？柯文哲也这个附和哦，他说啊，第二类哦，怪怪哦，一直膨胀哦，这个就是在制造特权。他也很敢讲哦，台北市的特权好像也没有比人家少哦。费鸿泰呢，他说指挥中心应该公布一二类究竟是哪些人。好啦，到底第二类是怎样呢？小博，你有做整理图是不是？这个基本上就是说国民党在炒这个二类膨胀，其实最早也不是国民党这个政党，是赵少康带起这波风潮之后，然后开始就陆陆续续有人就上车。那这里面最后悔的应该是柯文哲，然后因为他上车之后发现奇怪，上错车，对，上错车，这个终点是特权疫苗啊，我自己家里就有一个 ban 在那边搞半天弄不出来。
那看到说我们可以从这个网络上有网友整理的这个表单当中可以看到说所谓的第二类特权疫苗里面其实如果照国民党这几位这样骂得这么严重的话其实发现说排名前四名最多人最多这个所谓的地方官员施打的话第一名彰化第二名云林第三名南投第四名嘉义市好嘉义市、嗯、但其实今天还有另外一位另外一个这个名单，其实大家知道吗？嘉义市是被嘉义县包在里面的。对、嗯，嘉义市理论上不管是他的公务员数，还是他的服务员，还是他的整个政府机构，应该都是比嘉义县还要少，还要小才对嘛。嗯，结果呢，大家知道吗？嘉义县报150人，我们刚表单，嘉义市报多少？嘉义市报3842人。怎么那么多？这很扯，对不对？那这个更扯的还不是这个，嘉义市的公务员编制只有2825人。但是他报出来的竟然是3842人，所以超载他的整个造车占比占136%，爆表。那爆表之后呢？如果你现在哪不知道哪里变出来的，这可能我一定要解释。这个我觉得是明知故问啊，嘿。对，可以。事实上，这个新闻博洋这个看新闻不会只看单方面啊。事实上，这个各县市彰化县哦，这个云林县都出来讲话了嘛？为什么这个好这个什么公布出来这个数字哇？好像这个国民党四个执政县市哇，一二三四名。那他是讲了为什么？因为把李林长放进去嘛，尤其是林长的部分，尤其是彰化林长有八九千人、欸。不是啊，那除了这四个县市，其他县市也有李林长啊。当然，所以这个可是他们还是前四名啊。不是啦，这个林长第一个指挥中心也讲了，他说呢各个县市，尤其他放这个，因为第一类是这个医疗人员嘛，第二类是中央地方防疫人员等等，很多人把这个什么类别啊。甚至放的不一致，有人放第一类，有人放第二类等等。那林长的部分，包含台中市的这个卢秀燕市长，很早就出来说，他认为林长因为帮里长在做防疫工作，所以他们也有重要性，而且他们风险也高，对，他们也可以加进去啊。所以我要讲的就是说，要就一次性的公布出来。那其他，比如说其他县市没有，像我们现在看到没有民进党的，那民进党他们是把林长放到哪一类啊？他们林长有没有给他打？这要一致性嘛？你只公布部分的。有人看到那个名单觉得奇怪，那我来公布前四名哎啦，要么你公布前五名，要么公布前十名、前三名、前四名，那个就是很清楚的，就是在做操作嘛。而且就是说这种讯息就是这种片段的、选择性的、嗯。那我们质疑的中央的官员到底打了多少？陈、嗯、时中部长跟我说啊，我们打了1700多人，对，骗鬼！光之前被爆出食药署我讲食药署超打。当然，那个林益华委员爆出来的一打率169%，光食药署就打了1000出头了、欸。那他们的这个逻辑就跟国民党刚刚你的解释是一样的啊。第一线的防疫人员，他并不是中央的官员啊。那所以，当你用这样子的标准在帮这前四名做解释的时候，那不是也应该用同样的标准去讲食药署吗？是啦，所以说是嘛？好，先稍微休息一下，等一下再回来。